而还没等通货膨胀，纽约的过桥费啊，现在又要涨价了。纽约大都会捷运局最近宣布，连接布鲁克林还有史泰登岛的维拉扎诺大桥，从3月19号开始呢，过桥费全面涨价。纽约大都会捷运局委员会表示，不止非岛上的居民，过桥费要从原本的$16涨到$17。使用快易通的自动扣款车辆，过桥费呢也小涨到了$11.52，甚至哦，史泰登岛上的居民啊，每一次进出都要付$6.48。由于呢运输费用变贵了，因此不少的民众担心接下来可能会带动另一波的物价上涨。